2020年12月1日，阿斯塔、大天使拉斐尔和天使高级王国，你们星球的现况，传导 Lynn Rondo。亲爱的们，你们好，我是阿斯塔，再次通过这位管道来到这里，并向大家传达另一则信息。这会是一则谈论你们的星球的状态，你们所有人所处的状态的信息。我还要谈论你们所有人对我们这个光之高级集体的感觉，我会为你们带来你们的感觉和你们星球正在发生的事情，会带领你们去往那里和会发生什么事情，然后大天使拉斐尔会为你们带来翡翠绿疗愈之光，把这些光洒向这个行星层面上。我想说说你们星球的状态，我想告诉你们我们所感受到的以及我们从你们所有人中所看到的一切。我们看到了许多动荡和不确定性，我们仍然对这些封锁、授权、被迫停业以及那些因为这个病毒而向你们所有人滚滚前来的一切。我们感受到了你们的悲伤，我们感受到你们的愤怒，我们感受到了困惑，因为你们似乎无法从你们的媒体上了解什么是真，什么是假。你们必须进入你们的全知、直觉，尝试去弄清楚这一点。我们也感受到了不安和动荡，因为你们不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情。我们确实看到这个外部世界非常严重，我们确实看到这种放置在你们星球上的病毒造成了很大的破坏，我们确实看到了每一个人在这个层面上发生了什么事情。尽管你们都以某种方式沉浸在外部世界，并且不得不处理倒闭、封锁以及整个地球上每个人所遭受的一切，通过这一切，所有这些事情都在发生着神奇、绝妙和非常让人惊奇的事情。你们正在统一，正在成为一个统一的光体。这是因为你们所有人都在为同样的事情而奋斗，你们都想要地球上的真理，你们都想要自己的自由和自由意志，你们不想让把这些封锁和约束放到所有人身上，你们想要公平的前进，并且想要所有人正义的前进，也想要和平的前进。你们都想要同一件事，因为整个人类集体都想要统一，所以你们正在进入一个统一的光体。现在还有其他方法可以在地球没有病毒的情况下发生这种情况，但这已经在向前发展，这是由于每个人所处的环境而发生的。这就是你们正在做的事情，你们会作为一个巨大的统一光体向前发展，你们按照自己的方式操作，但你们正在统一，并且会在一个巨大的统一光体云中进行操作。当你们都想要相同的事物时，当你们在这个星球上都拥有相同的感受时，你们会加入其中，你们就是一。你们现在正在开始满足你们所有人的需求，这个星球上的每个人都想要同一件事。能量就像很多的线，把你们所有人编织在一起。你们正在统一，你们会成为这个巨大的统一光体。这个统一光体会为所有人的最大利益而努力，而不是为那些有钱的少数人的最大利益而努力。因此，通过所有这些病毒，通过所有这些封锁，通过所有这些痛苦、心酸、恐惧和悲伤，你们已经成为一个统一的大光体。因此，在我们看来，这是巨大的，这是进入第五维度所需要的，这是你们所有人必须要做的事情。我知道你们在三维矩阵中玩游戏，你们必须沉浸在其中，才能感觉到并看到它，并在其中浮沉。但是正在前进的人，甚至正在沉睡的人，都在第四维度之上。你们拥有在第四维度上的美丽。不用担心你们正在体验的一切，你们想要的是真理，你们想要的是自由，你们想要的是强大的力量，这样黑暗存有就无法再统治你们了。你们也想为了所有人而和平、公正的前进。因此，尽管如此令人痛苦，但美丽的金色光缕已经把你们每个人都统一为一个统一的光体了。在迈向扬升的道路上，需要思考一些事情。之所以发生这种情况，是因为你们每个人都感受到了完全相同的道路。在这个星球上，没有人会被落下。我们不在乎你们有多少钱，你们都可以感受到其他所有人正在经历的一切。今天要思考的这个事情是巨大的，我很高兴现在能把这些信息传达给你们，因为这是你们扬升中很重要的一部分。你们的旅程已经完成，你们在统一，你们还有很多波的提升，但你们会作为一个统一的光体而上升。
那些拥有金钱、拥有权力的少数人将不再拥有本来不属于他们的权力。你们必须知晓他们一无所有。如果你们这样想，黑暗就只能把恐惧推向你们了。你们所有人都有太多太多的光，我们中太多太多的人以及天使高级王国把太多太多的光推向你们的星球上。你们是一个巨大的白色光球，有着太多太多的光，以至于黑暗甚至连试着去紧握的机会都没有。完成后，你们必须浏览一下向你们推出的是什么。你们仍然必须说出自己的真理，不仅是为自己，而且也为集体而说出来，为所有人的公正而说出来。这一切都会到来，你们都会说出自己的真理，并且出色地前进。这是巨大的，我知道你们很多人都感到沮丧，但知晓这是一个不朽的时刻。我们在高级理事会的所有人都感到非常高兴，我们正在为你们加油，我们在这里为你们的旅程提供着支持，并明白这是沐浴在爱之中和沐浴在光之中的旅程。我阿斯塔与整个天使高级王国一起向你们传达了这则信息。对你们所有人来说，我们正在向你们发送如此多的爱、光和祝福。大天使拉斐尔现在会把翡翠疗愈之光带给这位管道，4000万天使也翡翠绿光发送到地球上。我大天使拉斐尔很高兴再次通过这位管道来到这里，我是他的向导之一，我也非常期待能把各种能量发送给大家，以帮助你们在这个星球上的旅程。今天，为了你们的旅程和你们之所示的爱，为了疗愈你们的内心以及这种病毒给你们造成的任何伤害的爱，我通过这则信息向所有人发送翡翠绿疗愈之光。知晓你们正在爱与光中向前迈进，知晓你们是如此坚强，拥有统一的光体，并知晓我与整个天使高级王国一起发送着我们的爱、我们的光、我们的祝福。今天有4000万天使发送着翡翠绿光，以疗愈任何伤口，也帮助你们在你们的旅程中继续前进。我向你们发送如此多的爱、光和祝福，